너희들은 염소가 얼만지 아니 몰라 몰라 당신이 老实的 测评太母 Hello 今天是国外论坛唐心唐先生一脸又说老实 夏天马上就要到了，这个时候呢，很多小仙女肯定在想着怎么减肥啊、戒糖啊，然后多喝开水啊。白开水这个东西呢，听起来很健康，但是喝起来真的很难坚持。所以这个时候怎么让一杯白开水变得好喝就很重要了。所以就当当当当的有了这期茶包的分享。这期呢，我会分享一个我从去年夏天就有在喝的茶包，另外呢，我也买了他家的一个新品，然后我们一起来尝试一下。第一个要推荐的呢，就是他们家的蜜桃乌龙茶。它从外表上看哦，你会觉得它整个包装都很小清新，然后它里面的包装我觉得比外面的还要可爱。它里面的包装就是这种手绘风，看着就超可爱的。我自己呢回购过 N 次他们家这款茶，就是因为我之前说过我自己特别的不喜欢含有那种劣质的人工香精的茶，然后市面上很多果茶都是添加人工香精去提那个味道，而他们家这个茶的工艺呢，是从蜜桃里萃取它的香气，然后和乌龙茶熏制而成，是没有任何其他的添加剂的。对，它打开来以后呢，里面是这样子的透明的一个三角茶包，透过这个网袋呢，你可以看到乌龙茶的这个茶叶和蜜桃的这个果粒，就是让人很想把它给剪掉，然后把果粒给挖出来吃。它泡好呢之后就这个样子啦，它其实是那种喝之前你能闻到非常香的甜甜的蜜桃气息，当你真实的喝它的时候，它的主调还是那种清乌龙茶的那种清香味，然后稍稍带一点回甘。而且我觉得就是上班泡这种果味的茶，或者是在家休息的时候泡，都会给人一种生活的仪式感，然后生活很精致的感觉。它其实里面虽然是无糖的嘛，低卡的嘛，但是你去喝它的时候，由于那个蜜桃的香味是甜的，所以你喝起来不会觉得太单调。对，说了那么多，我觉得就是好喝，大家可以去买它，推荐。然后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我们这次在买蜜桃乌龙茶的时候呢，就发现了这个六味组合装的这个礼盒，里面呢有六款原叶的茶包，这一款也是我们第一次购买吧，我觉得很适合当做他们家的入门款。每一个口味的包装都是不一样的，它里面的六种口味分别呢是蜜橘白茶、玫瑰红茶、桂花乌龙茶、陈皮普洱、枣香红茶，最后是茉莉绿茶。噔噔噔，我们的茶就泡好啦。我觉得泡好以后它们颜色都不一样，还蛮好看的。我们第一个呢先试一下这个蜜橘白茶，它的茶包里面呢是有枸杞跟菊花。哦，它喝起来非常非常养生的味道，然后没有茶的苦涩味，而枸杞和白菊呢又能给茶提一点点的甘味。对，然后它又能降火，这款我非常喜欢，它入口很顺很顺。接着我们来试一下他们的陈皮普洱，普洱茶呢就是被誉为茶中的减肥之冠，瓜油圣品，它的味道是厚重的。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晚上大吃大喝大鱼大肉了以后来一杯这个的话，会很清肠胃。它陈皮呢本身就是有理气健胃的功效，反正我就觉得很适合我这种老是吃多积食的贪吃少女。对，好啦，我们下一个试一下枣香红茶。这个搭配好神奇哦，我从来没有喝过枣和红茶结合在一起，说实话。这个味道很好，我跟你们说，你们每个人都会喜欢。它闻起来就是桂圆红枣茶的味道。哦，真的。对，但是喝起来呢又无糖，这个女生都喜欢，因为平时喝那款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很温暖。这个好神奇哎，我第一次尝试到。所以这个岂不是每个女生都要备一点？对，我觉得这个好神奇。然后来试一下女人味十足的玫瑰红茶吧，它是属于红茶当中是带一点点茶的天然的苦涩味的红茶，然后呢玫瑰的味道是非常浓郁非常香的。我觉得女生都会喜欢玫瑰红茶，因为就是女人的味道，然后玫瑰又养颜。好，下一个是什么？茉莉绿茶吧，它的茶包看上去里面就是有很多茉莉花，真实的茉莉花，主调是茶。然后茉莉花是清香，但是也是融合的非常的好。好香啊，这个特别特别香，真的很香。所以我觉得喝一口的话，你第二口在跟别人说话的时候都是吐出那种茉莉花的风香。是，好啦，最后一个就是他们家的桂花乌龙啦。哦，它跟茉莉花又不一样，
因为它用的是青乌龙，嗯，它跟茉莉的绿茶相比较，它们颜色差不多，但是呢，青乌龙它会更加的顺口顺嘴一点，对，它没有那么多茶的苦涩的味道，嗯，但是茉莉花茶呢，它是用了绿茶，绿茶会有一点点的苦涩的味道，然后这个看大家自己，因为有的人会比较喜欢茶的苦涩的味道，有的人比较喜欢圆润一点的茶，然后呢，这个全部喝完了，这六杯我觉得它很合理，因为它的功效跟它的味道基本上不一样，而且它的搭配很神奇，比如说陈皮的普洱茶，就是可以健食消胃，而这个呢就是大姨妈神器。然后呢，他们家有卖这种小支的蜂蜜，这个蜂蜜它的好处在什么？一般的蜂蜜就一罐，你要拿勺子去把它勺出来，那个蜂蜜又特别的厚重，你知道吗？哎，特别的难兜。说了半天，听上去就是你不想洗勺子。而这个就像牙膏一样，你一挤超方便的。除了呢，直接用白开水去泡茶包以外，其实茶包还可以做出很多很多不一样的饮料。叮叮叮叮，这款呢就是我们用蜜桃乌龙做的水果茶。对，它就是简单的加橙汁、跟猕猴桃、跟橙片，然后我觉得蜜桃乌龙茶去搭配西瓜也很好吃，就是西瓜汁再加蜜桃乌龙再加西瓜块也特别好吃，然后也加蓝莓也特别好吃，那个蓝莓哦，就是喝茶的时候感觉不到蓝莓的味道，但是你去咬蓝莓然后喝一口茶的时候巨好喝，就有种爆珠的感觉。我觉得养生女孩可以尝试一下他们家的茶，他们家的茶呢品质都还蛮好的，而且是没有添加人工香精的，所以喝起来会比较放心。然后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啦，如果喜欢我们的话记得关注我们，如果喜欢这条视频的话记得给我们点赞留言加转发，你的一个小支持小互动对我们来说都是非常的重要，然后下期再见啦，拜拜。